那大家好，我是李飞哥，喜欢的朋友转发评论加关注。这段时间有点累，感觉自己很憔悴，为了生活咱不颓废，不怕辛苦与劳累。农民脆弱的心声，您可该用心去聆听，我的感触最深，谁理解我们的伤心。迎面吹拂的春风，四季的打算在心中，日益坚持的劳作，花花世界沉默，拖着疲惫的身体，迎接着星辰与日月，劳作在春夏秋冬四季，感受或者微薄的喜悦。